就是宗教实际上是属于罗马的，啊，罗马的，就把那个罗马的，把那个罗马的，然后呢，就开始在罗马人当中也传这个教，就像涛子一样，有一自身成分的原因，然后呢，没有坚持唯诚分论。没想到呢，不坚持唯诚分论呢，却一下子救了基督教，使基督教得以传播天下。然后他俩主要是就在那个罗马的上层啊，统治阶级里面传嘛，这才厉害。这和李洪志一样，当年到干部当中去传播这个传播法轮功，道理一样。当时那个罗马的统治者意识到这个危害，嗯，他当时也对那个基督教进行残酷的镇压，但还是搞不过。搞不过，起来了。搞不过，最后罗马的那君士坦丁堡，就是那罗马皇帝也宣布自己加入基督教。搞不过，索性就融了。对，天下所有的事都是一样的。四世既然反抗不了，就从了。对。也就是新经和旧经发生矛盾的时候，以新经为主。对。也就是说，基督教读二号文件，希伯来读一号文件，二号文件管一号文件。凡发生矛盾的地方，以二号文件为准，是吧？否则的话，你也就是说，基督教是修正主义，修正主义得了天下，啊。然后呢，比较价值观比较容易被接受啊。因为其他福音书有的是写的，当时就完全没法接受，比如说什么有一个福音书写耶稣后来结婚了，嗯，然后跟一个妓女结婚什么的，还生了小孩，这有点像现代网络文学，那亵渎亵渎耶稣，达芬奇的达芬奇的密码就是根据这个写的啊，就其中的一个福音书就写这个，然后反正其他都有，各种各样的都有，最后他就写了四个。嗯，那四个里面其实也是互相矛盾的可能，嗯，因为它是来自四个不同的地方的，嗯，传说。耶稣本来就是个传说中的人物，历史上没有这个记载。基督，耶稣不是个，耶稣基督是个神话人物。对，就是传说的人物。那把这四种这个福音书选入到新约当中去，这个工作是谁来完成的？这就是两本吧，就是那个。就那个第一个加入基督教，第一个加入基督教的罗马皇帝，对对对，第一个加入那个第一个宣布信基督教的这个罗马皇帝，对，第一个他们组织的，哦，来写，哎呀，那我觉得这个罗马皇帝挺了不起的，地方兴起个邪教。这邪教我本来是阻挡的，我剿灭一切办法都用了，发现不行，结果发现自己的干部队伍当中很多人信了，那怎么办？好，要么我毁灭，要么呢我纵身的投入野火。他选择的是接触性遏制，这是美国战略。嗯，接触性遏制就是我也信，我不但信，而且呢，就是，跟敌人打成一团，我来修正你们，我打入到你内部去，我把你那些福音书啊，我选四种内部矛盾比较少，对我危害比较少的，好加进去。所以在新约当中呢，就写了。要服从世俗的王，嗯，绝不与政府对抗。对对，这是后来基督徒避免再来这个，对对对，马赛达。对，这是后来基督徒啊，他那个精神当中很重要的一条。对，他这个叫上帝归上帝什么？对，凯撒归凯撒，对，相不成的。对，这就是这是凯撒，这是罗马皇帝的主张，然后借以宗教的名义把它翻出来，这个太重要啊！而且把保罗都派来了，嗨，是吧？把保罗都派来了。上帝归上帝，对，凯撒归凯撒，在这个过程中不挑战世俗的秩序，这很重要。在这个过程中，两边弄了很多神话出来，比如说，啊，就是当时的希伯来圣经，啊，其实版本非常多啊。希伯来圣经版本也很多，版本很多其实，然后就搞了一次会议，啊，所以找了12个这种类似于很是啊历史学家大拉姆之类的，啊，就是。让他们既有神性又是大文化人，分别关起来，让他们来写。啊，写完之后说这12个人写的一模一样，一字不差。那是不差，然后他就是这个。哎，这是神话。嗯，只要是能写一字不差，自己写两遍都不一样。这就是为什么你人家那个，那就为什么你在中东，人家来回审你，审你好几十个人审你的原因，你每遍说都不一样。因为这个人是不可能的。对啊，说是因为时候，这人家故事没法讲下去了。基督教神话也因此而土崩瓦解，所以上方舟子，你得罪人也不算，你这次得罪神，在边上
予以击落。你整个一个打过豪蛇边缘化，连自己老帽子都打豪蛇，这才是好豪蛇呢。耶路撒冷被攻陷了，攻陷以后也不比就变成了一个罗马的省，犹太这个王国，犹太人都被赶走，就流落到世界各地去，从那开始。那这玩意儿不得了啊！所以说，这个犹太人为什么有这样的复国精神？我告诉你，这邪教有个邪劲儿。邪教这个邪劲儿呢，它是一种的神性和轴性的结合。他就绝对自己不思维了，就相信这个说法，而且就跟你较劲，思想上被洗脑了，因此他就绝对不妥协。这不妥协这劲儿能搞两千多年，所以对邪教的危害性绝不可以低估。所以他现在就一看信仰问题，就一直追溯到这里啊。就为什么这是他们一个精神支柱？对啊，参军都要在这宣誓，对。但是那边呢，你跟阿义冲突，你这个埃及冲突，你以为阿拉伯那边没神性，那边照样有阿拉伯的神性，那边更轴。所以呢，这就是为什么巴以冲突，埃及这是司马调解，这是司马南的最后的音容笑貌，对，不是最后音容笑貌。两个小时以后，摩萨德给他给办了，这是留下在。所以今天这巴以冲突啊，人们都说它难弄，它为什么难弄？难就难在这两股邪劲儿弄到一起。很多人从政治角度解读，政治怎么能解读那个宗教问题呢？有人从宗教角度来解读，宗教怎么能解读邪教问题呢？有人从邪教角度解决，人家现在变成军事问题；有人从军事角度解决，人家现在变成难民问题；有人从难民角度解决，人家说联合国秩序。总而言之，这搅成一锅烂泥，谁都没有办法弄出来。这个克林顿是一个如果不摸某一个地方的话会成为美国历史上最伟大的总统，但是呢他的中东斡旋这句话是司马南说的最后一句话，在他右侧那个短头发的那就是摩萨德派来的。这个第二任的这个奥巴马